我可能真的走狗屎运了。相亲相到宝，女方叫姚雪，是国家特级厨师，不仅烧得一手好菜，家里的条件也很好。父母和哥哥都在国外，他自己年纪轻轻的就买了一套联排别墅。我就是一普通的程序员，能和姚雪走到一起，真是前世修来的福气。姚雪对我没有其他要求，只有2点：没有她的允许，1楼最西边的房间不能进去，每天都要吃她为我准备的猪脑花。她说我是程序员，脑力损耗极大，容易早白发和中年秃顶。正所谓吃啥补啥，多吃一点猪脑花对我的大脑是有好处的。姚雪的做法非常简单，撒上一点葱花，配上一点豆腐就成了。但就是这么简单的猪脑花，吃起来却是入口即化，犹如慕斯一般。我甚至开玩笑说，只要是姚雪做的，我愿意一辈子天天吃。不过美味的东西天天吃，总有感到厌烦的时候。今天是我连续吃猪脑花的第90天，看着那些白花花的脑髓，我的胃里一阵翻江倒海。我真怕我一会儿喝的时候会忍不住吐出来。姚雪看我一脸纠结的表情，微笑着说：沈一楠，你是不是不想吃猪脑花了？是你自己说一辈子都要吃我做的猪脑花，不会现在就后悔了吧？我摇头解释说：小雪，你别误会，我是肠胃有点不太舒服，我去一下洗手间。我不想在这个问题上和他纠缠，连忙起身走向洗手间。我对姚雪是100个满意，美中不足的就是他这个人做事非常顶真，只要答应了的事，不管是不是开玩笑的，就一定要做到。我真怕哪天我说愿意为他去死，他真叫我死给他看。一阵畅快淋漓的释放之后，我洗了把脸，正准备开门出去，就听见外面突然传来咚咚咚的敲门声，声音虽然不大，但是很清晰。家里只有我和姚雪，他不可能敲门，难不成是进贼了？我顿时警惕起来，打开门仔细听了一下，咚咚咚，是洗手间正对面的房间里传出来的。这个房间正是姚雪禁止我进去的房间。房间没有窗户，从外面看不到里面。房门的正下方还有一个小门，看上去就像狗洞似的。我在这儿住了3个月，还是头一回听到里面传出声音。敲打声还在不断持续，毋庸置疑，里面肯定有人。我看了一眼客厅，姚雪背对着我，正在窗前打电话，似乎并没有留意到敲打的声音。犹豫再三，我还是决定打开看一眼。不管里面是谁，肯定都和姚雪有关。我们都快要结婚了，她不应该对我有所隐瞒。我深呼一口气，把手伸向门把手，谁知转了2下，才发现房门竟然被锁着。就在这时，一只洁白的手突然按住了我。姚雪阴沉着脸，表情相当不悦。她说：还不到时候。姚雪很生气，一整个晚上都没和我说话。我知道我不应该未经允许就试图开门，但当时真的太奇怪了。我在这里住了3个月，突然听到有人敲门，难免会产生好奇心。我诚恳地向姚雪道歉，保证以后再也不会随便开门。姚雪这才换回笑脸，轻轻拉住我的手说：一楠，我也不是故意瞒你的，里面住的是我哥，他有严重的脑损伤，精神有点问题，不怎么说话，但是有暴力倾向，不得已我才把他关在里面，怕他伤人。最近他一直很安静，不知道为什么刚才突然又发病了。我之前就听姚雪说过，他有一个哥哥叫姚飞，但是我真没想到他哥会被关在房间里。我说：有没有带他看过医生？姚雪点点头，表情变得哀伤起来。
看过，医生说脑损伤是不可逆的，只能用药物控制他的情绪，避免他做出伤人的事。我一直都想找机会跟你说，但是我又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之前相亲的对象知道我哥的情况后，全都吓跑了。我很喜欢你，我真的不想你也吓跑，所以才会一直瞒着你。看着姚雪真情流露，我连忙抱住她，我说：姚雪，你怎么会这么想？我是真心喜欢你的，绝对不会因为这点小事就离开你。我可以和你一起照顾你哥，一起想办法帮他治病。国内治不好，我可以让朋友帮忙联系国外的医院。姚雪摇了摇头说：早就试过了，治不好，暂时我还不能让你见我哥。他对陌生人的警惕性很强，我怕他伤到你，等有合适的机会，我会介绍你给他认识的。一整个晚上，姚雪都很难过，我不知道怎么安慰，只能紧紧地抱着她。迷迷糊糊的，我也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睡着的。等我醒来的时候，姚雪已经上班去了。她和往常一样给我准备好早餐，还贴心地留了字条，说她今天要给大客户准备晚宴，会稍微晚一点回来，让我下班后乖乖在家等她。我放下字条，刚准备吃早餐，手机却突然响了起来，正是姚雪打来的。我说：小雪，怎么了？有事儿？一楠，我早上走得急，忘记给我哥送药了，麻烦你帮我送一下。钥匙和药瓶都放在床头柜第2个抽屉里，从下面的小门送进去就行。我哥自己会拿，不过他精神不太正常，万一他和你说什么胡话，你都不要相信他。姚雪说完就挂断了电话。我倒是有点紧张起来，毕竟他哥极有可能发病。不过姚雪交代的任务，就算再困难也是要完成的，正好借这个机会跟他哥接触一下。我急匆匆地跑到楼上，果然在抽屉里看到了钥匙和药瓶。药瓶是蓝色的，全英文。我简单看了一眼，确实是治疗精神类问题的药物。拿好药物，我又快速跑到楼下。此时门里很安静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我怕突然开门会刺激到姚飞，便轻轻地敲了一下门，小声说：姚飞，你好，我是姚雪的男朋友，他说忘记给你送药了，现在我开门给你送药，你记得吃下去。房间里没有动静，也不知道姚飞醒了没有。我见姚飞没反应，只能小心翼翼地打开小门，把准备好的药瓶放进去。谁知我手刚伸进去，一只大手突然抓住了我，死命地往里面拖。我被吓了一跳，使劲往回抽手。我说：姚飞，我真是姚雪的男朋友，我没有恶意，是他让我给你送药的。或许是我的话起了作用，姚飞还真的松手了。我连忙抽回手，刚松了口气，就看到半张扭曲的脸凑到小门旁，阴阳怪气地看着我说：你说的姚雪是不是那个只会做猪脑花的女人？是啊，你妹妹姚雪。姚飞阴森森地笑了2声，随手关上小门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里面又传来他的声音：你确定你吃的真的是猪脑花吗？一整个下午我都有些心不在焉的，手头编写的程序也频频出错。我一直在想姚飞的话，如果我吃的不是猪脑花，那到底又是什么东西？不管是形状、口感，都和我以前吃过的差不多，怎么可能不是猪脑花呢？我知道我不该相信一个病人的话，但我又总是控制不住自己去想。好不容易熬到下班，我第一时间赶回去，再次来到门前。不过不管我怎么敲门，里面一点动静都没，仿佛根本就没人似的。我看了看下面的小门，好几次想要开门看看，但思来想去，最终还是打消了这个念头。大约21点的时候，
姚雪回来了，她看上去很疲惫，不停地打哈欠，但是一看到我，两眼立即放光，整个人也变得精神起来，仿佛女妖精看到唐僧似的。我还没开口，她就说：“一南，你等急了吧，我去给你做猪脑花。”说完，姚雪就跑去厨房，从冰箱里拿出一份猪脑。制作过程极其简单，不到20分钟就煮好了。我甚至觉得我上都行，无非就是撒上一点葱花，再配上一点嫩白的豆腐。原本我对猪脑并不是很在意，但是姚飞说过之后，我才意识到一个问题，我从来都没有看到姚雪买过猪脑，那冰箱里的猪脑又是哪儿来的？很快，姚雪就把香喷喷的猪脑花端了上来。看着眼前的美味，我突然心里一阵不舒服，好几次把汤勺放到嘴边，最后又放了下来。一南，你怎么不吃？是不是不想吃？姚雪冷冷地说。我说，小雪，这猪脑是哪里买的？味道真不错，我朋友说他也想吃。姚雪盯着我看了一会儿，慢悠悠地说，这不是普通的猪脑，菜市场买不到的，是专供富人享受的顶级猪脑。如果没有我，你这辈子都吃不上。快吃吧，又冷了。虽然心里有些抗拒，但我又不想惹姚雪生气，只能继续硬着头皮吃下去。原本顶级的美味，此刻吃起来却是索然无味。怎么吃得这么慢？是不是我哥跟你说你吃的不是猪脑花？听到姚雪的话，我抬起头，一脸诧异地看着她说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相亲过很多次，我哥都这么说过，所以我才会叮嘱你千万不要相信他的话。看来你并没有把我的话听进去。我刚想解释两句，姚雪猛地把脸凑过来，阴阳怪气地说，难不成你真相信一个精神病人的话？如果我用的不是猪脑，难不成是人脑？不知为何我的背脊突然窜出一股寒气，全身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姚雪看到我的神情，哈哈大笑起来，逗你的，你不会真信了吧？这真的是猪脑，不信的话你可以拿去化验一下，只可惜这么高级的食材浪费了。姚雪一边说，一边当真替我打包好了猪脑花，看得出来她是真的生气了。我连忙按住她，我说，小雪，别这样，是我不好，我并没有相信你哥的话，我只是有点好奇，他怎么会这么说？姚雪的眼眶有些微红，但很快又恢复如常。她说，我跟你说过，我哥的脑子受损了，所以他只要一看到猪脑花就会说那是人脑。这事儿不怪你，是我自己没照顾好他。看着姚雪难受的模样，我连忙把猪脑花一股脑全喝了下去。我说，对不起，以后我再也不会相信你哥的话了。我可能是真的忙昏头了，才会相信一个病人的话。姚雪见我喝完，这才笑着说，你喝那么急干什么？都出汗了，好东西要慢慢喝。去洗脸吧，我先去换件衣服。今天做了一天的菜，累坏我了。姚雪笑眯眯地上楼，心情明显愉悦了很多。可就在她上楼的瞬间，我的心里突然咯噔了一下。姚雪说她做了一天的菜，可身上竟然一点油烟味都没有，甚至还有一股淡淡的幽香，很明显她在说谎。一整个晚上我都没有睡好，脑子始终都在回想着晚上的事儿。我和姚雪交往的时间不长，我很喜欢她，也很信任她，我们甚至都开始讨论谈婚论嫁的问题。但是这几天发生的事不得不让我对她有想法。她隐瞒了她哥的事，又骗我说做了一天的菜。如果两人之间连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，
那我觉得根本就没有必要继续谈下去。看着姚雪睡熟的背影，我心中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我要搞清楚她昨天到底是干什么去的，她究竟是不是像她说的那样，在5星级的酒店上班，还是酒店的顶级大厨。好不容易熬到天亮，姚雪和往常一样起床上班，还给我准备了早餐。等她走后，我才急匆匆地起床，一路直奔酒店。她上班的地方是文心国际大酒店，是我们市有名的地标建筑。开车过去半小时的路程，等我赶到的时候，已经是早上9点30分。一路上我早就想好了说辞，一旦碰到姚雪，就说办事路过，想要过来看看她。走进富丽堂皇的酒店大厅，很快就有一名男子面带微笑地向我走来。先生你好，欢迎光临我们文心国际，我是酒店的大堂经理钱永胜。我把钱永胜拉到一旁，我说，钱经理你好，请问你们这里有没有一个叫姚雪的大厨？钱永胜疑惑地看着我说，你是？看来还真在这里上班，这一点上倒是没有骗我。我是她男朋友，刚好路过附近，想顺便来看看她的。听到我的话，钱永胜眉头皱得飞起，打量我说，先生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姚雪半年前就已经辞职了。听到姚雪辞职的消息，我明显愣了一下，连忙拿出手机问他，钱经理你看一下，在你们这里工作的是不是他？钱永胜看了一眼，摇头说，我就说你认错了吧，这个人我不认识，不是他。姚雪竟然骗我，我现在有点懵。姚雪为什么要骗我？她究竟是干什么工作的？我想了想，决定先去婚介问问情况，毕竟我心里还是很喜欢姚雪的。就这样直接跟她摊牌，并不是太合适。离开了酒店，我直奔婚介公司。让我意外的是，就在我靠边停车的时候，远远的就看到姚雪从婚介公司出来。她脸上的表情有些凝重，一路朝着东边走去。等到姚雪走远，我这才下车走进婚介公司。前脚刚进门，之前接待我的员工小李就跑了过来，脸上满是遗憾的表情。沈先生，你是不是也是来登记的？我一脸疑惑地看着小李说，什么登记？小李说，我听姚小姐说了，你们之间不太合适，最近分手了，她让我重新给她物色几个合适的人选。我以为你也是来登记的。我们分手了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姚雪看上去很正常，根本就没有跟我提过分手的事儿。我说，她什么时候来登记的？前天来登记的。昨天我还给她安排了一个教授相亲，不过她嫌对方年纪有点大，并不是太合适的对象。刚刚我又给她安排了对象，跟你一样是程序员。前天正是我想开门的时间，难道当时姚雪就对我有意见了，只是没有说出来？她在给自己寻找后路，一旦找到合适的，就会跟我摊牌提出分手的事儿。想到这种可能性，我心里还是挺生气的。我说，对了，姚雪选对象的标准是什么？小李笑着说，姚小姐的要求并不高，只要是高学历的外地人就行，有没有钱不重要，最好是无父无母的，跟亲戚没什么联系的。对了，要不我也给你重新找一个。我摇了摇头，拒绝了小李的好意。我这人虽然没太大的本事，但也不能就这样糊里糊涂的被人给甩了。整件事的起因就是姚雪的哥哥姚飞，我打算回去找他，弄清楚到底怎么回事。没有任何停歇，我给公司请了假。
直接跑回别墅，一路走到关着姚飞的房间门前，重重地敲了下去。我的力气很大，敲的房门砰砰响。大约过了几分钟，房间里总算有了动静，下面的小门竟然主动打开，半张扭曲的脸从里面探了出来。姚飞阴阳怪气地看着我说：“你想干什么？”我说：“姚雪到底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知道你的存在之后，她就背着我去相亲？而且她根本就不是酒店的大厨。”姚飞沉默了片刻，突然呵呵地笑了起来。他说：“你很不一样。如果我跟你说，那个女人是变态杀人魔，不知道你信不信？姚雪是变态杀人魔？就她1.6米不到的身高，手无缚鸡之力，怎么可能是变态杀人魔？”我开始后悔了。病人就是病人，满嘴都是疯话。我没有搭理姚飞，转身就要离开。我还以为你和他们不一样呢，看来是我错了，你不过是他下一个猎物而已。姚飞的声音带有一丝嘲讽的意味。我停下脚步，转身看向他说：“他们，那女人的相亲对象，你不是第一个，也绝对不是最后一个。你是不是也以为我是精神病人？其实我并不是。我想要出去，只要开门就行。”姚飞的话让我有些吃惊，他竟然说自己没病。我说：“那你为什么不出去，宁可天天被关在房间里？”我有我的理由，以后你会知道的。你如果不想和其他人一个下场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在阁楼的仓库里有一只红色铁盒子，里面放了一些比较害人的东西，你看过之后就会来找我的，但千万不要让那个疯女人发现。姚飞说完就关上了小门。我站在原地，心情颇为复杂。虽然我和姚雪相处的时间不算太长，但我觉得她不可能像姚飞说的那样是个杀人无数的变态杀人魔。不过趁着姚雪还没有回来，我倒是可以去看看姚飞说的铁箱子。我顺着楼梯往上，很快就来到了阁楼。在姚雪家住了这么久，我还是第一次进来。四周堆满了各种杂物，显得脏乱不堪。而姚飞所说的铁盒子就放在不远处的旧写字桌上，铁盒并没有上锁，里面放着数张彩色照片。我拿起看了一眼，顿时倒吸一口凉气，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照片里的男人被捆在椅子上，看样子早已死去多时。他的头盖骨被人打开，里面竟然空空如也，只剩下一个空壳。看着眼前的照片，一阵恶心的感觉瞬间涌上心头。就在这时，楼下突然传来姚雪的声音：“一楠，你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？”没有任何犹豫，我把东西放回铁盒，第一时间离开阁楼。谁知刚走到2楼，迎面就看到姚雪上来。她打量了我一番，又看了一眼楼上。她说：“一楠，你怎么回来了？”我说：“U盘忘家里了，我先回公司，你乖乖等我回来。”说完我就想下楼，姚雪却一把拉住我的手。这一瞬间，我不知道被什么东西扎了一下，掌心隐约有种刺痛的感觉。她说：“一楠既然回来了，吃完猪脑花再回公司吧。我知道你已经喝腻了，我保证这是最后一碗，以后再也不用吃了。”听着姚雪的话，我瞬间想起照片里的男子，顿时背脊寒气直冒。我估摸着他是要动手了。不等姚雪反应过来，我猛地推了他一把，随即迅速朝着大门跑去。不过让我意外的是，姚雪并没有追过来，而是不慌不忙地走着。我也管不了那么多。
一路狂奔到门口，却发现怎么都打不开大门。该死的，他竟然把门锁死了。更要命的是，在剧烈的跑动之后，我竟然有种头晕目眩的感觉。我猛地抬起右手，果然有一个显目的红点。沈一南，你该不会相信那个疯子的话，认为我是变态杀人魔吧？我只是想让你喝猪脑花而已，你为什么要跑呢？姚雪缓缓地从楼上下来，而我的意识却开始模糊起来。我连忙拿出手机，想要拨打110求救，却惊恐地发现信号也被屏蔽了。趁着还有意识，我缓缓地往洗手间方向退去。事到如今，我只有最后一条活路。我说，你不是姚雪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究竟想要干什么？沈一南，你是不是上过阁楼？你都看到了吧？姚雪没有回答我的问题，反而步步逼近，脸上的表情越来越诡异。我没有时间跟他周旋，只能拼尽最后一口气，冲到姚飞的门前，死命地拍打房门。开门，他要杀我。话音刚落，房门当真打开，一只大手迅速把我抓了进去。随后砰的一声，房门又被他重重地关上。我还没来得及松口气，门外又传来姚雪的声音：沈一南，我说过不要相信一个病人的话，忘记告诉你了，那些照片就是他拍的。我醒了，和照片里的男子一样，被死死地捆在椅子上。房间里开着灯，我这才发现里面竟然是一间小型的手术室，周围摆满了各种手术工具，其中的电钻恐怕就是用来开颅的。西北角还有一个房间，一股说不出的怪味从里面弥漫出来。姚飞站在一旁，穿着白大褂，看上去像极了一名医生。不过他的脸却很恐怖，似乎被大火烧过，半边扭曲，半边凹凸不平，腿脚似乎也有些不太方便，走起路一瘸一拐的。我怎么都没想到两个人竟然是一伙的。姚飞看到我醒来，笑呵呵地说：沈一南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我以为你和别人不一样，没想到最终还是跑进了我的房间。我实在没办法，如果当时不进来，恐怕在外面就被姚雪弄死了。不过从我目前掌握的情况来看，两人虽然是一伙的，但是两人之间一定存在分歧，否则不可能连送药这种事都要通过小门送进去。他们的分歧或许就是我活命的唯一办法。姚飞明明可以出去，但他却不出去，唯一的解释就是他不敢出去，一旦离开这个房间，姚雪就可以进来了，他一定是在守着什么东西。我用余光看了一眼小门，他要守的东西一定就在里面。同样的道理，姚雪明明可以放任姚飞不管，任凭他饿死在里面，但他却每天通过小门给他送吃的，甚至还要给他药物，说明门里的东西对姚雪极其重要。姚飞几次三番地说我和别人不一样，他起初一定是想让我帮忙，只是我一时半会儿没有领悟，才会被姚雪抢占了先机。想通了这一点，我说，你不是姚飞，外面的女人也不是姚雪，你们鸠占鹊巢，冒充这里的主人，却发生了内部矛盾，你需要我的帮助。姚飞听到我的话，突然哈哈大笑起来。沈一南，看来你也不是那么蠢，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听完故事，或许你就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姚飞的故事不算太长，但却让我极为震撼。有这样一个女人，疯狂地痴迷着动物的大脑，
认为那是上帝制造的伟大艺术品，他会亲自动手把它们制作成标本保留下来。直到有一天，他遇到了和他有同样嗜好的男人，两人不再满足于动物，开始把目标投向了同类，共同制作完美的艺术品。两人周转全国，四处作案，专找那些外地背景、无父无母的孤儿下手。只可惜男人是个普通的屠夫，手法不是很好，做出的成品始终无法满足女人的要求。大约半年前，两人来到当地，选中了姚飞和姚雪。两兄妹的父母因为车祸去世，唯一的亲戚又在国外，很少联系，自然是最合适的人选。姚飞虽然是医学专业毕业，但是有严重的社交恐惧症，面试失败以后，长期窝在家中，很少会离开别墅，更不会和任何人联系。姚雪的社交圈更简单，除了工作之外，没有任何朋友，所有的重心都围绕着姚飞。两人以相亲为名，成功混入姚家。就在女人想要找机会动手的时候，她却惊讶地发现，姚飞竟然也跟他们是一类人。虽然姚飞对大脑没兴趣，但是他是学医的，手法比男人要强100倍，也只有他才可以制作出女人心中想要的完美艺术品。从那天起，女人的心思变了，她设计控制了姚雪，同时要求姚飞跟她合作，唯一的障碍就是跟她一起的男人。双方最终爆发冲突，男人和姚飞在地下室大打出手。医学出身的姚飞自然不是屠夫的对手，惨被打成重伤，关进地下室。但男人也被化学药剂灼伤，脸部被毁容，再也不敢轻易走出去。故事中的男人叫刘刚，女人叫孟婷婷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看着眼前被毁容的男人，我说，刘刚既然活下来的是你，为什么不趁着孟婷婷出去的时候跑出去？他并没有把门锁死。刘刚冷笑说，逃出去？我已经是个废人，我能逃到哪里去？那个女人是绝对不会放过我的，正如我也绝对不会放过她一样。她现在跟我僵持，为的就是地下室的姚飞。果然被我猜中了，两人的矛盾就是姚飞。刘刚自知一个人对付不了孟婷婷，只能暂时以姚飞为要挟，留在地下室里想办法。这里对他来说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我说，既然如此，孟婷婷为什么会选中我？她的目的又是什么？刘刚说，原因很简单，他要确认姚飞是否还活着。我的手法他是知道的，一旦确定姚飞死了，那我也不可能活下去。他喂你吃那么多猪脑花，就是想让你的大脑变得更完美一些，适合做成完美的艺术品。刘刚说这些话的时候，嘴角微微抽动，面容显得极度扭曲。我实在无法想象，究竟多么阴暗的人才能有这种变态的嗜好。我现在总算搞明白了，刘刚搞这么多事儿，就是为了吸引我的注意力，但他不敢跟我说清楚，就是怕我会因害怕而中途跑路。如今一切都在他的算计中，我还是逃进了他的地盘。我说，你想我怎么做？刘刚扫了我一眼，沉声说，我要你配合我反杀孟婷婷。刘刚的计划很简单，假装和我发生打斗，随后让我以胜利者的姿态出现，同时以姚飞为诱饵，跟孟婷婷提出谈判，把她骗到下面的地下室。只要孟婷婷到了地下室，他就有把握干掉孟婷婷。到时候大家各走各的，从此相忘于江湖。如果我不同意的话，
刘刚就会让姚飞把我做成艺术品，他在等下一个受害者。事情到了这一步，我只能点头答应。刘刚看着我说，等下我会放开你，我们假装打斗，我会装成被你打死的状态。你跟孟婷婷谈判的时候，一定要让她把姚雪交出来，就说这是姚飞的意思。姚飞信不过他，看不见姚雪，绝对不会跟他合作。刘刚说完，还拿出一张照片，里面是一对陌生的男女，长相有些相似，应该是姚飞和姚雪兄妹。敲定了合作的计划，我看了一眼里面的小门，再次点了点头。很快我们就按照计划打了起来。房间里顿时传来砰砰的声音，大约打了10多分钟。刘刚示意我用桌上的台灯砸他，我咬了咬牙，还是按照他说的去做。只听见砰的一声，刘刚满脸都是血迹，缓缓地倒在一旁。演技自然逼真，要不是我们事先说好，我还真以为我砸死了他。解决完了这一切，我深呼一口气，走到门前，从里面锁死房门，大声喊道：孟婷婷，你给我滚过来，我要和你谈判。不到1分钟，孟婷婷的声音就传了过来：沈一楠，你真是命大，竟然没有死，里面到底什么情况？刘刚那个狗杂种呢？刘刚大意了，被我从背后偷袭。他死了，我已经知道了你们的事，也知道你究竟想要什么，我可以把姚飞交给你，但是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孟婷婷的语气很平淡，听不出任何喜悦的味道。我管不了那么多，继续按计划说。姚飞还活着，他说愿意留下来跟你合作，但是你必须把姚雪交给我，让我带着她离开。沈一楠，你真的很特别，其实我们相处了这么久，我真的挺喜欢你的，所以我想要把你变成我的完美艺术品。不过目前来看没有机会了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，你直接开门出去，我保证不会对你出手。我要的只是姚飞。我说不行，我答应了姚飞，就一定要做到。你把姚雪交给我，我把姚飞交给你。外面沉默了片刻，再次传来孟婷婷的声音：等我。这一等就等了1个多小时。我不知道孟婷婷把姚雪藏在什么地方，但刘刚的演技真是一流。就这样一直躺着，一动不动，连呼吸的声音都几乎听不到。很快外面再次传来了脚步声，孟婷婷回来了。开门吧，人我给你带回来了，不过他已经是个废物了，我不建议你多管闲事。我打开小门，凑到门前看了一眼，孟婷婷果然带着一个女孩坐在轮椅上，眼神涣散，看上去有点痴痴呆呆的，不过长相确实跟照片里一模一样。我说，她这是怎么了？不知道，可能是控制她的药用多了，脑子被我打坏了。你赶紧给我开门！我的耐心是有限的，趁我没有反悔之前，带着人给我滚。确定了姚雪的身份之后，我总算打开了房门。孟婷婷瞪了我一眼，急匆匆地跑了进来。她第一时间就是去查看刘刚的情况。等她看到刘刚的脸时，明显露出一阵厌恶的神情。很快她又走向里面的小门。我不知道里面有什么，但我知道这将是孟婷婷的不归路。我没有任何犹豫，迅速走了出去，同时把房门给关上。我现在唯一要做的就是把姚雪给带走，然后再找机会报警。我一把抓住轮椅，想要把姚雪推走，谁知还没退出几步，轮椅突然传来咯吱的声音，随后重重地歪向一旁，传来砰的一声巨响。我和姚雪同时摔倒在地，全身传来一阵剧痛。
即便如此，姚雪依然没有任何反应。就在这时，房间里突然传来一声惨叫，听上去像是孟婷婷的声音。我知道这是刘刚动手了，我必须赶紧离开，否则我和姚雪同样活不下去。他一旦追出来，绝对不会放过我们两人。我连忙扶起姚雪，没想到她人看上去不胖，却挺重的，扶着她根本就走不快。好不容易走到门口，我使劲拉了一下大门，顿时惊出一身冷汗。孟婷婷竟然把大门给锁死了，我没办法从正门出去，万般无奈，我只能扶着姚雪往后门走去。只可惜还没走出多远，我就听到不远处传来脚步声，是刘刚追上来了。他手里拿着一把手术刀，双手满是鲜血，看来应该是得手了。把姚雪放下来，我可以放你一条生路。看着眼前的男人，我的大脑飞速地思考起来，他这是什么意思？为什么一定要把姚雪留下来？姚雪已经是个废人了，毫无价值。就目前的情况来说，只有一个人才会对姚雪如此执着，那个人就是姚飞。想到这一点，我全身剧震，联想到之前的事儿，总算是反应过来了。我说：“你骗我，你不是刘刚，你就是姚飞。”事到如今，整个事情的脉络已经清楚了。当初孟婷婷控制住姚雪，利用姚飞对付刘刚，两人在地下室一番打斗，最后真正活下来的其实是姚飞。他不知道姚雪的情况，不敢贸然出去，只能冒充刘刚，留在房间里面想办法。孟婷婷在地下室看到的一定是早已腐烂不堪的刘刚的尸体。等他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姚飞已经在后面偷袭成功了。姚飞阴沉着脸看着我说：“沈一南，你确实很聪明。既然大家都是聪明人，把姚雪交给我，忘记这里发生的一切，我会带着她远走高飞，永远都不会回来。不可能，姚飞这个人心机如此重，他绝对不会轻易放过我。事到如今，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制服姚飞，并且报警处理。”我迅速分析现在的情况，姚飞受过伤，腿脚不方便，但手里有手术刀，还是比较危险的。我的优势是身体健康，行动相对迅速，只要我在交接姚雪的时候趁他不备动手，还是有很大的机会可以夺下手术刀的。打定主意，我点头说：“一言为定，我可以把姚雪交给你。”说完，我主动扶着姚雪过去。姚飞看着姚雪，眼睛里满是怜爱的神色，但是那张被毁容的脸实在不算好看，笑起来更像是来自地狱的怪物似的。很快我就走到姚飞身前，趁着他接住姚雪的瞬间，我猛吸一口气，一把抓住他的右手，使劲把他手里的手术刀给拍到了地上。不过我还是低估了姚飞，他竟然放开姚雪，任由他倒在地上。随后左手从口袋里又掏出一把手术刀，以极快的速度朝我划了过来。我没反应过来，脖子被划开一道口子，鲜血瞬间涌了出来。我往后退了2步，用手捂住脖子。姚飞并没有放过我的意思，他冲了过来，把我扑倒在地，死死地卡住我的脖子。一股窒息的感觉瞬间涌了上来。沈一南，你放心，等你死后，我会把你的大脑做成完美的艺术品。他的力气很大，我拼命反抗，但由于失血过多的关系，我的意识开始逐渐模糊起来。就在这紧要关头，我依稀看见一道瘦小的身影突然出现在姚飞的身后。那道身影捡起地上的手术刀，
狠狠地从姚飞的背后扎了进去，直冲心脏的位置。姚飞一脸震惊的表情，他缓缓地转过身，怎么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为什么？我那么爱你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这是我听见的最后一句话，也是最后看见的一幕。我没有死。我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正躺在医院的病床上，脖子上裹着纱布，左手还打着点滴。我努力回想之前发生的事儿，依稀记得有人过来，还把姚飞给捅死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该不会是孟婷婷没死吧？难道是她把我送到医院来的？可如果是孟婷婷，她为什么要救我？她应该把我一并弄死才对。想不通，我真的想不通。就在这时，一名外卖小哥突然走了进来。他说：“谁是沈一楠？”我说：“我是。”可我并没有点外卖。外卖小哥可不管这么多，说是有人点的跑腿，丢下外卖就走了。我微微皱眉，还是打开了外卖小哥留下的盒子，只是看了一眼，顿时全身剧震，竟然是一份煮得相当地道的猪脑花，还散发着阵阵香味。除了猪脑花，里面还有一封信。沈一楠，我走了，你不用感谢我救你了。对于我来说，离开这里才是一切噩梦的解脱。我父母死得早，我从小就跟我哥相依为命。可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我哥竟然是一个控制欲极强的变态。他是学医的，从小就有解剖尸体的爱好。他并没有面试失败，也没有社交恐惧症，那都是他对外编织的谎言，用来引诱受害者上当。他在地下室里建造了秘密的手术台，经常会带受害者回来。我什么都知道，可我什么都不能做。他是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不能举报他。可是我越是纵容他，他对我的控制欲就越强。他不允许我有任何朋友，也不允许我除了上班之外干其他的事情。这样的日子我真的受够了。我恨他，可我没有反抗的勇气。直到他们来了，一切才发生了改变。孟婷婷用药物控制我，把我关了起来。可她不知道的是，我哥是学医的，我对医学药物也很精通，所以我并没有中招，而是假装变得痴痴呆呆。我在寻找机会，一个可以永远摆脱这一切的机会。很快你来了。孟婷婷一直有跟我说你的事，她说你聪明睿智，她很喜欢你，越是喜欢，她就越想要把你做成完美的艺术品，放在家里慢慢欣赏。之后的事情你都知道了，你经历了这一切，而我在你最需要的时候站了起来，给了他致命一击，亲手解决了这一切，顺便救了你一命。我写信告诉你这一切，就是希望你弄清楚一切。至于你怎么选择，我相信你心里会做出判断。我走了，这辈子我们应该都不会再见面了。看完姚雪的信，我总算弄清楚了一切。我能理解姚雪的心情，这么多年一直跟着变态的哥哥生活，没想到哥哥引狼入室，竟然又招来了2个同样的变态。姚雪心态崩溃，这才做出了这样的决定。我还在思索，门外再次传来脚步声，一名年轻的女警走了进来。她坐在我的床前，关切地问我：“沈一楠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医生说你真是命大，如果再晚送医院半小时，你就会失血过多死亡，神仙也救不回来。能不能跟我说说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”我看着女警问她：“
是谁把我到医院的？有人打119报火警，说是发生了火灾。消防员赶到的时候，你就躺在别墅门口。我有些诧异地说：着火了，里面有没有人？火灾很严重，地下室被烧毁。不过我们还是在地下室找到4名被烧焦的受害者。根据检测，其中1具尸体死亡时间大约半年，另有1具尸体头盖骨被打开，大脑不翼而飞，死亡时间大约3个月。2具刚刚死亡不久，1人是被刺穿心脏，1人是被割喉，而你是唯一的幸存者。能不能告诉我到底怎么回事？不，我并不是唯一的幸存者，还有姚雪。我闭上眼睛思扫了好一会儿，把事情大致交代了一遍。我说：警察同志，事情就是这样，这就是一群变态，假借相亲的名义把人骗过去，最终在地下室里大打出手，只剩下我一个人活了下来。女警点点头，很认真地记录下我的话。她说：知道了，你好好养伤，如果有什么情况，我还会来找你核实。我没有供出姚雪，不仅仅是因为她救了我，更因为我觉得她很可怜，我想要给她新生。看着桌旁的猪脑花，我突然来了胃口。姚雪才是顶级的大厨，她做的猪脑花应该比孟婷婷做的要好吃不知道多少倍。1口2口味道还是不错的，但不知道为何，我总觉得姚雪的手艺不如孟婷婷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我还是全部吃了下去，因为我确实饿了。